也很好，因为之前也是在电线看的，对，现在是在现场看，感觉很好。因为这个好像是从很久之前就有了，对，所以就很想过来看一下，感受一下这种气氛。我到今時今日冇諗住退休，做到認為自己做唔到啦，即係話行動唔方便啦，手腳唔靈活啦，冇得幫，但係我都話坐喺度從旁指導。